欢迎回到新闻大白话，继续跟元芝来讨论这个908。元芝，你可以看一下这照片是什么？神力女超人在哭哦。嗯，你说许淑华？许淑华。那你那个时候你在吗？这个是我对你主席讲话的时候，我没有看到，没有看到他在哭。我对你主席讲话的时候你在吗？那时候我已经暂时离开，你暂时离开了。对对对，这个是民众啊，他 PO 的啦，他说他亲眼看到了，他说。这个当主席他致辞的时候，他有讲过，其实我觉得这个自己也蛮奇怪的，怎么会有一个党他的总统这个提名人已经确定了，他确定这么久了，到现在还由这个党主席在正式宣布，哦，韩市长是我们唯一的，这个真的是也是很辛苦啊，这个选举真的很辛苦。你看这个叫什么，你知道吗？你如果发现你脚上有穿鞋子，就代表这个鞋子不合脚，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说，他会讲说这个他们就是我们确定提名的，代表说你是不是之前你有没有什么，就是还有犹豫这样。对啊，对，我就觉得很奇怪。他说许淑华听到吴主席讲说现在已经提名正式的候选人了，还有人不死心，还在这个亲者做亲者痛仇者快的事情，讲到这个时候许淑华就哭了。他就说人可以不讲道理啊，但是你是土匪啊，不可以这么不讲信用啊，那除非是江湖上来来往往，你讲的不是道义，最可怕的是那一些跟着没有信用没有道义的人还一直这样下去，你对得起自己吗？可以看到淑华，这个美女就是美女，连哭哦都让人家觉得很婀娜，感觉很有气质，所以呢，我就打电话给许淑华，他说他在咳嗽了，所以是一场误会的。你不能笑太出去，你会出光，有点误会啦，因为我，那你刚刚在铺梗是不是？对啊，我就想说玩你一下，好，就许淑华纯粹是咳嗽啦，就这个，而且其实讲这段没有什么好哭的啊。因为我相信淑华的认知里面，韩国瑜本来就是唯一的支持者了。对淑华来讲，是没有半点犹豫。因为他昨天很厉害，在主持那么大场活动，他经验越来越丰富。对，而且他都没有，他声音还是一样很高亢。你知道我昨天，他只有一次逼车啦，以前在台中有一场他逼车，我昨天狂逼车啊，所以后来昨天有人叫我。那个叫什么？破音王子啊！因为我五个字破三个音啊！真的，因为现场太大了，我们是不是你戴耳机，然后你听不到自己声音？没有戴耳机，可是我们会希望说，因为现场很大，我们就自然而然会想说用吼的那种才比较气势，这样。对对对，欢迎韩国瑜。那你要问一下淑华，他是不是用哪边发音，所以他声音？所以他叫神力女超人啊！对对对对，所以你不够力了。我们是型男而已，没有办法。直播剪不掉，谢谢。好，行男哈，对不对？不好意思，本节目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部分哦，就是这个昨天那这些人的发言，你应该多少有听到几个了？你有昨天致辞发言，这些大头们致辞发言，你觉得谁讲最好？其实吴敦义，我觉得昨天讲的不错。你不是说你不在？事后有看啊，事后有看。然后洪秀柱也讲的非常好，然后其实都很好了。你这样不是挖洞给我跳？但是我觉得。李四川昨天讲的非常好，对，很多人昨天对李四川印象深刻，因为以前他是我们新北市的副市长嘛，很少看到。你会觉得就八个月变了？我想说，哇塞，你去高雄是去练口才的，我说口才怎么那么好？但是我也觉得他以前感觉好像就是很木讷那个样子，可是他昨天都被误会，因为他讲了很多贴身的那种感觉，你就觉得哦，他讲的都是真的，这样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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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且很让你相信这样子，也不是选举语言的。先来看一下这个，因为虽然李四川讲真好，但是放第二个来讲哈，是前行政院长张善政，他说蔡总统做太烂了，大家才会期待韩国瑜出来选总统。那目前就只有韩可以打败蔡英文，他觉得蔡英文有三大罪状：口号治国。在留子孙破坏了民主，他说监察院、大法官这些脑袋里面只有颜色没有大脑，那是只有口译哥吴英玲这样的人吃香喝辣。他说他，我觉得张善政昨天也蛮俏皮，你有听他讲那一段吗？没有没有没有。他说因为蔡总统不是在昨天公布了他新的这个竞选的口号叫台湾赢吗？Let's win 台湾赢啊。他说那我们就搭着这个口号啊。要台湾赢就是韩国瑜赢，他就有点俏皮哦，没想到他这么皮，就说可以用这个方式来。然后那刚刚讲到李四川讲得很好，是因为他说他，我觉得他李四川角色有点尴尬的是，他又跟侯友宜也很好，那侯友宜又跟韩市长之间，大家这个传着风风雨雨的，那李四川他就有点润滑剂的效果，他就说啊，回到新北感觉很好啦，感谢这个新北市民还是这么支持他，那他很感谢新北市政府，他特别点出来。
新北市政府有帮忙啊，也提供这样的一个场地。那虽然侯市长他今天有行程不可以来，但是侯市长把市政做好，就是最好的支持韩国瑜的方式。那他说有民众告诉我，高雄没换挡之前，啊，这些都还是李世川讲啊，高雄没有换挡之前，他不知道原来路是可以铺平的。好，有人说，有人说韩市长你就只会铺路清水沟，你只会做这一些，可是以前的人都不会做啊。对，你说他只会做这些，可是以前的人连这些最基本的都不会做。那他举一个例子，我觉得蛮那个活生生的。他说有一天坐计程车，司机看到我抱着我说不收钱。嗯，哎，这不还要抱着他怎么抱？这有点诡异。司机如果突然抱着你，有点惊悚哈。他说，他当下他就立刻他说不收钱了，所以他婉拒他说不能不收钱。嗯，但司机说车子哦不是开坏的，就是遇到坑洞撞坏的，哦，所以他非常感谢韩市长。那这个他去年离开新北市就拿皮箱到高雄，但是他的皮箱没有装三百万。好，他其实那一次他要离开的时候，我们有去他办公室拍过，他真的是没有任何东西耶，没有什么东西。那我觉得他真的是很亲民的一个风格啦，就是接近他都会觉得他给人家感觉就是舒服。其实我觉得他应该会跟韩国瑜蛮合的，因为他讲话也是很真啊，直来直往的，哎，就也没有什么心机，两个直来直往来应该。而且我觉得他非常严谨，哎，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去专访他，就是有消息传出说他要接这个高雄市的副市长的时候，他还躲起来了，然后等到韩团队的人说真的有，他才愿意接受媒体的访问，他才出来讲话。好，那个时候我们还开玩笑说啊，为什么这么低调？他说啊，人家还没有宣布，我就全家那个时候不是有一个人，人家都还没讲，他就叫他儿子跟全世界人讲。哦，好，那被开除党籍那个是？对，开除了吗？啊，终于开除了，已经开除了。对，那他就很低调啊，哈。那个时候还有人说什么？那有没有其他媒体去找你啊？他说哦，有啊，哦有没有媒体去找你？那时候我还开玩笑说，因为他住小琉球嘛，对对对，你可能要叫你小琉球的家人要小心一点，应该有比较积极的媒体应该已经在那边等候。他就说昨天他们就去过了。哦，真的。对，但他依旧要他家人就是要非常就是端起门，按门铃也不可以硬，但他就是一个很拘谨啊，很守规矩的人。他也没否认嘛，对不对？只是不接受采访嘛。就是手机都不接啊。他事后还跟大家逐一的道歉。好，那许淑华昨天有一段，哎，你觉得这个是安排好的还是意外插曲？他在台上喊说：“韩国瑜选总统，李世川选高雄市长，好不好？”然后台下说：“好。”这一句应该不是许淑华讲的啊，不是他吗？这句应该是你吗？唐慧玲讲，唐慧玲啊，因为那时候许淑华还没有出来啦。那我换一下，不好意思，资讯错误。那我觉得唐慧玲当时是一个现场气氛，但是这句我可不可以讲一下？哪句？因为我这句话，因为我今天看到那个网络上又有韩黑了的粉丝团又 po 一个脸书，讲弄一个韩国瑜的照，韩国瑜的照片，然后好像要硬要栽赃说这句话是韩国瑜讲的，然后就说哎呦，你韩国瑜还可以这样指定接班人哦。指定接班人，意思就是说他要选总统，那我就指定李世川出来选市长，哪有这样子？现在是民主政治，可是就算指定接班人，我觉得也没有问题啊，也是要经过选举。不过通常都是会有一个，就是要经过党内的机制确定的，对，党内民主的程序啦。哦，那问题不是他讲的，而且他是顺着现场的气氛讲了。对对对，现场气氛，因为所以到底有没有这样的思考？因为李世川现在我不知道嘛，但是不是李世川自己讲的嘛？那你知道一个流程跟一个流程中间，主持人总是要串场一下嘛？对啊，谢谢李世川啊，让我们。所以如果袁之你去致辞完，就说啊，这个新北市长给叶元之选好不好？好不好？哦，就台下也会说好啊。对，如果我在，我就说好。那看一下这个国民党主席吴敦义，他说韩市长是国民党最高权力机构全代会产生的正式候选，我就是觉得这一段很奇怪。对，干嘛讲？很辛苦啦，怎么会选到初选都过这么久了，还在讲过这么久了，暑假都快过去了，而且要夏天都快过去了。要你记不记得这句话不是他第一次讲啊？网络上不是之前有一个影片啊？不要忘记咯，韩国瑜是我们的候选人，要帮他讲话，记不记得？这不是一样的东西吗？怎么到现在还在讲这件事情？但他讲就感觉好像大家也是热烈的鼓掌了。哦，对啊，对对对。还有这个前主席洪秀柱柱姐哈，因为新北也是他大地盘呐，他说。韩市长说啊，有人说
韩国瑜是女版的洪秀柱啦，哦啊，他是男版的韩国瑜，哦啊，这样比喻还可以啦，哈，我觉得很棒啊，很棒，啊，都是因为现在不是很喜欢用什么什么什么瘦一点、胖一点的韩国瑜什么的。我觉得柱姐哦，她跟韩国瑜一个很像的地方，就是到艰困选区开疆辟土，对不对？洪秀柱到台南去嘛，对不对？最艰困的地方，绿到出枝啊，而且他们都是中党爱国，满腔热忱，哈，一样直率讲真话。洪秀柱昨天是不是有开一个玩笑说他跟韩国瑜？不熟，哎，这句我就没听到，没听到。他说他不喜欢韩国瑜啦，哦，真的，哦，因为说还，但我忘记他不喜欢的点是什么，但是他开玩笑啦。上次有一个人，就是我去跑突然有一个人说，我很讨厌你，我说怎么了？你长比我帅，是不是这个意思？你遇到那个我知道是谁，好了，我当然不要乱开玩笑。那个就是眼睛看不到的人，哎呀，然后他可能是那个意思，他可能是那个意思啦。对，